这款过滤圆筒轻巧，可放置多种滤材，马达声安静过滤，效果好，非常适合小型缸和怕吵的人使用。组装方式非常简单，两个扣环往上拉，打开上盖，里面附有生化棉，对准沟槽就可以装回。另一边可依需求购买想放的滤材，例如培菌球、高密度过滤棉，依照大小剪裁放入。盖回上盖前，先装满水，对准马达卡榫，就可以装回上盖。扣环和垫圈密合度超高，防止漏水。接下来安装进出水管及配件，袋子上有贴 out 管件跟 in 管件，组上水平定位钮，再装上圆筒扣环，依照圆筒上的标示装上进出水管，不怕组装错误。出水口组装模式也可连接雨淋管，出水大小及方向可以做调整，入水管能依照需求伸缩长度，可以滴水运转，适合乌龟缸或是潜水缸，也可另外购买油墨去除器，将原来的进水管连接上油墨处理器。组装到主体上，能同时过滤并去除油墨。想要不沾空间，马力强劲，流量大，过滤效果快，可以选择这款，有四种不同尺寸可选择。